燕爽，之前是我没心没肺，我现在知道错了，给我个机会。我并非生你的气，只是我们都长大了，肩负起了责任和重担，不能再像从前那帮胡闹了。这段日子我明白了很多，谢谢你阿九。叶爽，你听我说完。鸿奕，我要和莲溪定亲了。定亲？所以纵使我们再是朋友，也要懂得避嫌，不能伤了爱自己的人。你才见过他几回？你又了解他多少？你就要嫁给他？认识再久有何用呢？喂，喂，我还在这儿呢。啊？啊？什么啊？枉我以为跟你同病相怜，找你喝酒，还被塞了一嘴蜜糖。我看你也真是言传身教，这死皮赖脸的功夫，凤隐还真拿你没办法。过奖，只是作为一个过来人，有一些成功经验，与你分享一下罢了。是否真的成功，那也得看我心情吧。我真的看不下去了，我走，我自己去喝个够。阿九，阿九。